廖佩妍的英文教室一至多一篇第163集，我们来回顾一下第71到75集。好，所以英文呢，我们常常要温故知新，复习一下啊，比较记得住啊。所以英文呢，尽量不要用死背啊，尽量去多看啊，多熟悉，慢慢内化啊，融会贯通，自然就会记起来。啊，欢迎赞助啊，小额赞助。如果你有这个能力啊，以及欣赏我视频啊，小额赞助。另外呢，请分别订阅我的15个 YouTube 频道啊。因为我们前面都讲过，我们这边只是念一下，增加印象啊。这个 definition 解释也不讲了啊。那中文这边有你自己看，我们只是把它念一遍啊，或者重点提示。Grant 一般是准许啊，动词，也可以是名词啊。但是也可以当名词的补助金啊，准许看看变成补助金。Many people in companies receive various grants from the government during COVID-19 period. Magazine 一般是杂志啊，啊，居然也可以是弹夹啊，啊，另外当然也可以当火药库啊。There are 30 rounds of bullets in the magazine at this machine gun. 啊，你不要说这个机枪里面啊有30本杂志，人家听不懂。Sheet 啊，一般是床单啊，也可以当纸，一张一张的纸啊。The police asked witness to write her name, address, and other personal information on the sheet.Shuffle 一般是扑克牌啊，洗牌、搓牌啊，也可以当政治上的啊，内阁改组。The shuffle usually happened in government and private companies. Sight 一般是视力啊，眼睛的视力啊，那也可以当那个枪啊，啊，通常是长枪啊，短枪比较不需要瞄。啊，男的当过兵都叫准星啊，准星啊，准星有后面有前面，连成一条直线打得比较准。The hunter raised the side of the gun and then shot the deer. Sideline 本来一般是界外线啊，球场、篮球、棒球界外线啊，也可以当副业。My neighbor drove a taxi as a sideline at night time. Sit 本来是坐下，也可以当模特儿。如果加一个 baby 呢，就是当临时的保姆啊。My sister did a part-time job by sitting for a photographer. Touch 一般是碰到啊，接触啊，人跟人碰到。也可以是味道啊，有一点那么的味道啊。This beefsteak needs a touch of black pepper 啊。Train 一般是火车啊，可是很神奇啊，也可以当衣服拖地部分，什么意思啊？结婚新娘的白纱礼服拖到好长啊，后面一对啊，小孩子几岁的啊？4岁、5岁、6岁，一对小花童啊，拖这个牵着啊，抓着这个新娘的礼服啊，所以你看戴安娜王妃那个长啊，一般的可能几公尺而已，哇，戴安娜王妃皇家的哇，给你搞个这个7-8公尺、10公尺，非常长，华丽啊，就像火车嘛啊，衣服如果后面那个女孩子啊婚纱的后面拖很长，就像火车一样拖过去。The bride wore a gorgeous wedding dress with a long train. Trumpet 本来是小喇叭，名词，也可以当一遍啊，变成动词的鼓吹啊。中文刚好都有个吹，可是英文里面它没有吹的观念，就鼓励、宣扬、支持啊。所以中文可能想，哎，是不是小喇叭？所以吹小喇叭不是？这中文是思考，英文没有这回事。My father liked to trumpet his political view to everyone he met. 啊，但是也是有这个意思啊，吹喇叭，
好像把你的音符要吹给人家听啊，慢慢的就变成另外有这个宣扬支持的意思啊。催眠本来是装饰品啊，也可以当配料。With splendid fish turkey with all the trimmings 啊，小写火鸡 turkey， 大写就变土耳其，大写的 China 啊，小写就变瓷器，大写的 Japan， 小写的 Japan 就变成漆器。大写的 English 啊，然后不分大小写的 English 都可以啊。English 有小写啊，什么意思啊？大写也可以，小写也可以，就是我们比如说打撞球啊，或者打什么球，曲球，要它有一个啊弧度，一个弯度，转弯啊，曲球啊，就 English。Tuffle 本来是最早是软糖的意思，然后来慢慢变成松露啊，黑松露很贵啊，白松露比较便宜一点。I've never tasted the flavor a truffle because I can't afford the price. Trunk 本来是树干啊，也可以当旅行用的大皮箱啊，当另外它都有别的意思啊。我们这边只是举一个例子啊，它有别的意思，其实不止啊，有一只好多意思啊。就比如说 the trunk， 一般讲树干比较多啊，旅行的大皮箱 trunk， 还有后行李箱也是 trunk， 象的鼻子也是 trunk。I pack my stuff into a trunk for traveling. Web 本来是网路，像网子，这个蜘蛛网一样。Web 也可以当水禽啊，啊，这个鸡啊、鸭啊、鹅啊，啊，它的个脚有一个蹼，每个脚趾头上有一个蹼啊，便于划水。啊，鸡没有啊，鸡没有，就是要水禽啊，鹅啊、鸭啊、鸳鸯啊，啊这些。像古代一些恐龙啊，它也是有蹼啊。像蛙人的 啊，我们说蛙人的那个啊，那个蛙人的那个像那个脚带上去啊，也是上面就是模仿啊水禽那个动物啊，有个蹼，比较潜水。A duck has webs between its toes. White 就本来是白的，也可以是咖啡啊，加牛奶啊。有人喜欢喝黑咖啡啊，什么都不加。也喜欢喝白咖啡啊，加糖、加奶精或加牛奶啊。Do you want your coffee black or white？ 啊，要喝黑咖啡什么都不加，原味，还是要加点白色的，就奶精、啊、牛奶加进去啊，就混起来就变咖啡色。Will 本来是助动词啊，啊将要，也可以是名词。哎呦 ，Will 怎么变名词？遗嘱。Power's father left him a huge fortune in his will。啊，厢房啊，啊，这个问本来是翅膀啊，张韶涵的歌《隐形的翅膀》，有形的翅膀，跟厢房，啊，就是古代四合院啦、啊，有东厢西厢啊，那白宫有西厢东厢啊，总统是在西厢。The West Wing of the White House has been the officers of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啊，你不要翻成啦，这个是啊。白宫里面的西边的翅膀啊，人家就听不懂。Admission 本来是进入啊，啊，进入一个空间，进入一个房间，进入一个大楼，也可以当成自白啊，啊，就是你跟牧师自白啊，跟律师自白，跟警察啊自白，就承认的意思啊，就讲真相。According to his personal admission, he has been a thief since he was 15.Advocate 啊，主张也可以当律师啊，但是呢，在美国比较少讲，美国叫 attorney lawyer。这个 advocate 啊，英国讲的多一点啊，本来是主张也可以，主张是 advocate 啊，是动词也可以当名词律师。My uncle hired three advocates to represent him to defend his law case. Alive 本来是活着的，也可以当敏感的察觉到的。He's alive to the fact that he could be sentenced to jail. 啊，这个是一直多音，你不要翻成句子，啊，它句子是名词嘛，啊，哎，它可能什么句子啊，到监牢你又看不懂了啊，判刑啊 ，sentence 判刑。Allotment 本来是分配啊，也可以当一小块的土地啊，面积不大。My mother grows vegetables on the allotment, not far away from our house. Antenna 本来是一般的昆虫啊，
小虫子啊，它的触须啊，蛙牛啊，啊，也可以当天线啊，后来就变天线。这一定先有动物嘛，天线是要有电影之后才发明的嘛，所以天线在后。You can hardly hear any clear sound or voice from the radio without the antenna. Appropriate 啊，本来是形容词，很适当的，也可以当动词，侵占、占用啊，这个词性也变，意思也变。Jan replied when he was found to have appropriated some of the company's money. Army 军队啊，啊，也可以变成一大群啊。An army tourist appeared at a famous museum.Blood 啊，本来是墨汁啊，钢笔啊，圆珠笔啊，就漏水了啊，沾到纸上，沾到衣服上，很讨厌，也可以当缺点、错误。My boss allowed young worker to make some minor blots 啊 ，minor 意思好多啊，啊，次要的、未成年的、少校啊，歌曲的小调啊，意思所以一定要有一致对的观念。好，这一集回顾到这里。